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6月2号星期三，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一的节目。我们今天有三个主题，第一个，中国政府三刀砍向教培行业，血雨腥风再起。第二个，广州疫情呈爆发状，居民生活困顿。第三个是刘鹤与耶伦视频通话。教培行业是个非常重要的行业，它关系到这个千家万户，不仅是一个产业的问题，而且也不仅仅是个就业问题，也跟基本上跟所有的家长都有关系啊，它影响非常的大啊。那么6月1号，国家市场监督管理总局召开记者会，宣布处罚13家教培机构啊，那么实行顶格罚款，共计3650万元。那么被罚的都是目前中国教培机构的头部啊，就是最大的、最厉害的这些机构啊，比如说新东方、学而思、金锐教育、掌门一对一、华尔街英语、搭搭英语、卓越、微学、名思、思考乐、邦德、蓝天、纳斯书院啊，之前还有谁呢？作业帮和猿辅导，总共15家。那么市场监督总局说啊，这次整治主要是针对一线城市和大型机构，共有3个检查团赴北上广深啊，赴北上广深现场检查，破除校外培训行业潜规则，形成有效震慑。然后这个市场监督管理总局说，教培机构违法违规行为特点是虚构、夸大、诱导啊。第一，一方面是虚假宣传多样化、普遍化，那么主要包括虚构师资、虚构执教履历、夸大培训效果、夸大机构实力、编造用户评价等。另外一方面就是价格欺诈行为，主要表现为虚构原价和虚构优惠折扣。那么市场监督总局说，下一步 将坚决贯彻关于进一步减轻义务教育阶段学生作业负担和校外培训负担的意见，持续加大校外培训市场监管力度，坚决查处违法违规行为。那么这个查处有没有问题？当然有问题。为什么？原因很简单，如果他是违反了广告法，那就用广告法去处罚他，而且有一件处罚一件，哪有集中处罚的道理啊？显然是搞运动啊，这是中国政府的习惯做法、习惯操作。当然市场监督总局做这个动作是在回应什么呢？回应中共的决策啊。那么5月21号，习近平主持召开中央深化改革委员会第19次会议，会议审议通过了，就是刚才念的那个决议件啊。这个意见叫关于进一步减轻义务教育阶段学生作业负担和校外培训负担的意见。那么会议说，义务教育是国民教育重中之重，要全面贯彻党的教育方针，强化线上线下校外培训机构规范管理啊。怎么规范呢？他说，义务教育突出的问题之一就是中小学生负担太重，短视化、功利化问题没有根本解决，特别是校外辅导机构无序发展，只要一说别人就是无序发展啊，校内减负、校外增负现象突出。然后会议强调，要全面规范管理校外培训机构，坚持从严治理，对存在不符合资质、管理混乱、借机敛财、虚假宣传、与学校勾连牟利等问题的机构严肃查处，要明确培训机构收费标准，加强预收费管理，严禁随意资本化运作，不能让良心的行业变成逐利行业，
要完善相关法律，依法管理校外培训机构，就谈了这一些。然后当天下午，北京市教委、北京市地方金融监督管理局、中国人民银行营业管理部、北京市银保监会四个部门联合发布《北京市学科类校外培训机构预收费管理办法》啊，然后对学科类校外培训机构预收费和存管公布了明确的要求，就是不让你预收费了，啊，一收收100节课的这个做法就不行了，啊，那么中国政府就对教培行业举起了大砍刀，啊，那么这个会当天晚上美股开盘，教育中概股全线下跌，啊，好未来、新东方、高途、网易有道分别跌了 10% 到 6%、6.4%。 那么高途集团宣布，啊，这个教培机构，啊，也是个头部企业，啊，宣布根据这个未成年保护法决定暂停它的小早启蒙业务招生，并且进行组织架构和人员调整。什么叫组织架构和人员调整呢？就是裁员 30%， 然后信息流业务跟直播业务全部关停，啊，这是一个。第二个，猿辅导、作业帮、VIP Kid 宣布裁员、停招或者是终止新员工签约，啊。第三个，字节跳动下旗下的教育业务进行大范围架构调整，接下来就是裁员。然后作业帮5月26号暂停了辅导销售岗位的招聘，啊，那么一位员工，啊，作业帮的员工说，最近内部说的最多的三个字，啊，三个字叫活下去，啊。那么加一教育、掌门教育，啊，近期，快的赶紧把上市招股书交了，那么希望能在政策落地之前尽快上车，想都不要想，这事是不可能的，上不去的了，车是别上了，上不去的了。然后各大教培机构的股价雪崩，那么跌幅最大的是美联国际，一度跌超过 32%， 新东方跌 18%， 好未来跌 17%， 好未来也未来不大好，高途跌 12%。 那么从目前来看，这个双减，刚才那个深改委那个双减呢非常严厉，啊，资本就开始离开教培市场。高瓴资本，啊，今年一季度，啊，非常有远见，清仓好未来和一起教育。老虎环球基金一季度清仓高途，这是目前我们看到的情况，啊。过去30年，中国教培行业发展迅速，已经形成了一个上千万就业人口的行业，非常大的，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产业。为什么我们今天要讲？它连接两头，一头就是上千万的就业人口，另外一头，成千上万的家庭和家长、孩子。那么教培市场大体的顺序是成人技能教育，第二个就是英语培训。英语培训主要是两头，一头是出国，啊，新东方那些出国，还有一个就是少儿英语，啊，就是两头，啊。第三就是 K12 是什么？基础教育，啊，K12 基础教育就是学科辅导，像那个刚才你看这些机构里面有很多，啊，像这个邦德啊，都是 K12， 像什么作业帮啊，都是 K12， 啊。那么从总的来说，现在爆发的最厉害的，在这三大块里面爆发的最厉害的是 K12，啊，那么为什么这个教培市场大
规模的爆发跟什么有关系？跟两样事情有关。第一个，跟中产阶级有关。那么中产阶级开始，中国的中产阶级开始兴起。中产阶级兴起靠的是什么？个人奋斗啊，个人奋斗。所以中产阶级最重视什么？最重视教育，因为他自己是靠个人奋斗出来，他觉得他的孩子也要靠个人奋斗出来，而且要想办法干什么？想办法实现这个我们叫阶级跃升，阶级跃迁。中产阶级从哪里来？从社会底层来啊，他们都是从社会底层来。那他实现了什么？通过个人奋斗，通过好考取一个好的学校，进入一个好的行业，在一个好的机构里面拿到不错的收入，然后他进入中产阶级。那所以对中产阶级对教育非常的重视，因为他可以帮助他形成这个阶级跃升啊，跃迁啊。那么当然他就会投资在他的孩子的身上，让他实现继续实现阶级的跃迁啊。那么所以为什么这个行业会爆发性的增长的原因，就是因为中国的中产阶级在对他们的孩子进行投资。这跟基础教育有关系吗？这跟基础教育没有关系。基础教育，政府提供的基础教育永远都不能够满足这个需要，就是阶级跃升的这个需要。这就是教培行业发展的根本性动力。那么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就是内卷化。什么叫内卷化？内卷化就是教育资源，优质教育资源非常有限。那么政府没有积极的扩展优质资源的增长，但是中国城市人口却不断的增加，那么优质资源的这个集中度就越来越高，它优质教育资源的集中度越来越高，令什么呢？令这个教育的这个竞争力越来越强，这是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导致教培产业的大规模的爆发。那么所以呢，教培产业成为中国城市当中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行业。它一方面解决了庞大的就业人口，另外一方面满足家长的需要啊，然后产业本身也在不断的发展，它是一个服务性行业。就服务性，中国城市的服务行业里面，教培是中流砥柱。教培行业在中国是个朝阳产业，但是中国政府拿起了砍刀要砍它。第一刀砍下来，5月21号深改委通过了一个双减建议，就是减轻这个作业负担和校外培训负担啊。那么其实这个意见是什么？就是个号角啊，这个号角吹响了，这个号角教培行业就血雨腥风就来了啊，血雨腥风就来了。那么这是第一个。第二刀就是未成年保护法，新修订的未成年保护法6月1号生效。那么6月1号生效，其中有一条是第33条。那么不得对学龄前未成年人，就是儿童嘛，他为什么叫未成年人，进行小学课程教育的规定。啊，这个规定其实对教培行业影响非常大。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李克强5月初签署了国务院令，公布修订后的民办教育促进法实施条例，实施日期是9月1号开始实施。那么这个民办教育促进法里面有几条？第一，坚持党的领导；第二，民办教育公益性；然后就是规定不得举办，或者是公办教育不得举办或者参与民办教育，也不得转为民办教育；然后民办教育公办教育不得参与盈利性的民办教育啊，然后省政府要对民办教育定价啊。那么
然后实施义务教育的民办学校不得与利益相关联方进行交易。那么这个实施，这个条例的实施很重要，其实有两点很重要。第一个就是封杀了国内的私校，那国内的私校的生存空间基本上就没有，这第一个。第二个，封杀了什么？封杀了外国学校，外国私校。因为它有两点，这里面规定了两，第一个，禁止在幼儿园到九年级到 K9 啊，在学校开设外国课程，你不能开设外国课程，这外国学校就基本上就灭掉了啊。那么而且禁止外国实体拥有私立的 K-9 的这个学校啊，而且私校的董事会成员必须是中国公民，而且要成立党委。所以这个基本上把这个外国学校啊，基本上封杀，就是两头封杀，一个是私校，一个是外籍学校，啊，基本上三刀砍下来啊，三刀砍下来。那么我们评价一下啊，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最近一些年，一个会议毁掉一个行业啊，那基本上教培行业差不多是一个会议也毁掉这个行业，这是第一个啊，而且这个现象越来越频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去年年底到今年上半年，那么中国政府大刀砍向互联网行业啊，互联网行业整治两个方向，一个方向就是互联网涉及金融行业，第二个方向互联网就是网约车行业，这两个行业都是国企的行业，就是不让它涉及国企行业啊。那么这是第二个。第三个，现在大刀在砍到教培行业，那么这是个朝阳行业，然后需求大，影响也非常大，影响到千家万户啊。那么原因是什么呢？啊，原因是什么？为什么中国政府要干这种事情？原因就很简单，教育行业涉及到意识形态，中共要从幼儿园一直抓到大学啊，一直要一条龙要抓到底，从头要洗脑。所以呢，意识形态行业不容他人染指啊，这是一个大前提。那围绕着教育行业，教培行业虽然不是直接介入这个基础教育，但是也是染指，也是教育啊。所以教育呢，就是只要你染指就要割鸡鸡，所以呢就对收拾这个教培行业，你不可能有太大的发展。总之呢，搞运动就是以这个控制意识形态为大前提，政府胡作非为，就是搞运动。这就是两个词汇啊，我贡献两个词汇，第一个叫蛮横，第二个是愚蠢啊。为什么？你现在经济都是这个鬼样子，李克强天天在那喊我们要想办法灵活就业，连灵活就业都变成产业政策，你现在还去搞这个教培产业，又蛮横又愚蠢啊，这是这个啊。好，第一个主题我们讲完，第二个主题，广州疫情呈爆发状，居民生活困顿啊。广州卫健委2号发布数据啊，那么6月1号零时到24时，广州市新增确诊病例7例，无症状感染者5例，合计12例。但是有网友透露，广州市疫情爆发，呈现爆发状态，每天新增的确诊病例数以百计啊。这个消息无法确认，但是我相信是的。广州作为一个2000万人口的城市，那么现在的情况，疫情这个情况，如果他说疫情只是在荔湾区，我是不相信啊，我是不相信疫情只局限在荔湾区这个范围。如果只局限在荔湾区这个范畴的话，它其他的区为什么要封闭？所以如果它涉及到其他的区域的话，肯定不是一天只有12个案例的问题啊。那么
不管怎么说，我们先把官方说的消息跟大家播报一下。广州卫健委说，新增病例都是从密切接触者和重点人群中主动排查发现啊，所以他已经安排了在这个广州第八人民医院隔离治疗。从区域分布上来看，主要集中在荔湾区芳村板块的几个街道啊。那么其中这个海南村又新增两例无症状感染者，累计海南村累计有18例这个无症状感染者。那么除了芳村板块之外，另外两例分别来自海珠区昌岗街道那么从5月21号开始，广州荔湾区出现第一个本土这个确诊病例，累计报告了54例这个感染。那么确诊加上这个佛山累计报告的6例和茂名报告的1例，这一轮广州荔湾感染的链条已经增加到61人。那么从官方公布的数据来看，这一轮疫情感染者高度集中在荔湾的白鹤洞街道和中南街道区域。那么累计报告54例感染者当中，除了海珠区的4例和番禺区的2例之外，其余48例全部都在荔湾区。那么6月2号 广东省广州市那么疫情防控指挥部发布公告，从6月2号起，广州市荔湾区白鹤洞街、中南街由中度风险调整为高风险地区，然后这个番禺区洛浦街、海珠区瑞宝街调整为由低风险地区调整为中风险地区。那么这次广州疫情爆发主要是印度变种的病毒，那么传播速度快，潜伏期短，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大部分是无症状携带者。那么到目前为止，这一轮疫情的源头一号病人到目前为止不知道是谁，还没查到。现在广州的疫情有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健康码变黄码的问题。那么现在广州市卫健委回答说，只要你在确诊病例或者是无症状感染者停留过的地区重点区域活动过或者是停留过，你的健康码就纳入了黄码范畴。然后呢，具体到场所和风险到底有多大，由这个指挥部现场的流行病学调查研究判定。这后面这句话我认为都是瞎扯，基本上是电脑直接搞的，他还会一个个去定，怎么可能人数那么多。就是说有一个人发现了这是一个确诊病例或者是无症状感染者，他在某个场合某个轨迹流动过，你和他有个活动轨迹跟他有重合，你的健康码就会变黄码。那黄码有什么限制？黄码的健康码，黄码人员不得进入酒店、商场、超市、车站、机场、电影院、KTV、酒吧，所有的公共场合都不能去。进不去，因为要看码，现在都是要看码。那么学校养老院、福利院也不能去。这是一个。怎么解除？解除就是3天2检，就是两次核酸检测，中间间隔超过72个小时，然后如果均为阴性就解除黄码转为绿码。那么就是大概就是这样。那么这件事情反映了什么？这就是什么？这就叫数字集权。那数字集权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被一个你看不到的幕后的人控制、限制，就是把你的码变成黄码，甚至把你变成红码，
你让你去干什么，你就必须去干什么，否则你就完蛋了啊！你没有办法反驳，你也无从反抗，这就是数字集权。数字集权是什么？数字集权就是中国当今中国社会便利生活方式的一个代价。很多人很自豪啊，我的这个你看我们多方便，这个又方便，那个又方便，都用手机就搞定了。嗯，然后你会得到一个什么？你会得到一个数字集权。那么很多人叫为这种便利的数字化生活而感到骄傲，但是大家不要忘记了，在这个数字化生活背后有几件事情正在发生而你不留意。第一个，隐私权。第二个，政府的政权。隐私权跟政权啊，被政权侵蚀。所以呢，这件事情发生的同时，你就将面对一个数字集权，你没办法反抗。那在这一点上，西方国家跟中国不一样。西方国家在目前在中国流行的所有的数字性的服务，在西方国家全部都可以实现。不过有很多在西方国家并没有流行。为什么？因为西方国家在个人隐私方面有更高的要求，而且限制政府使用他们的权利。所以很多时候，很多服务在西方并不是，它不发生，不是因为做不到，是不让做。这是一个，所以我提醒一下，我们一看到健康码这个东西，你就知道，这就是数字集权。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件事情，你要知道黄码在广州不是现在不是一个个别案例啊，因为随着你筛查的规模越大，黄码被黄码的人群越来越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封闭在家里，封闭在家里的人也会出现次灾难，我们叫人道次灾难，广州也不例外。我们看到一个推特上发给我一个网友发给我一个资料，讲一个网友去投诉，说他这么说，他说呢，他说我是荔湾区最早被封的中南街道的这个住户，他在哪里呢？在这个海南村啊，这个橘树海南村，他说已经被封了四天了，然后政府发下来的物资被村委会涨价啊，那么他自己发的微博也被封了，然后朋友帮我发的也被封了，就是被封，一个是被封，一个被删。那么他的情况是什么？他的情况是28号开始，京东、天猫超市、盒马还有美团买菜都被居委会阻止不能进来，快递当天也停掉，里面出不去，外面进不来。唯一一个叫兴盛优选的小程序下单，今天31号上午也不能送吃的了，外卖也进不来啊。那么外卖小哥不能出行。那么现在村委会打算让我们一堆刚刚毕业的租房社畜吃他们哄抬价格60块钱一份的盒饭，或者100块钱只够一个人吃3到4顿的菜，让他去买啊。那么而且今天31号还得排队抢。5月2号只能在他就说希望政府过来看看这些外地刚毕业的社畜啊，现在只是60块钱。他现在的情况是还有一斤米，还有一包火腿肠，还要养3只刚刚捡到的流浪小猫啊，所以现在情况就是这样。这就是发生在武汉和其他的城市封闭起来遇到的问题，就是这些，我们不能叫做灾民吧，其实就是市民，被封闭在家里的市民，他们其实需要援助，但是他们在中国，他们面对的情况不是被援助，而是被坑害啊，这就是现在中国的治理。中共讲的治理，治理是什么？这就是治理，就是治你啊。
这是第二个主题。那么疫情的情况我们信息不太多，那么有一些局部性的信息，这局部性的信息呢并不全面。毫无疑问，中国政府一在这个关键时候就会撒谎，所以我们也不能够完全信官方公布的消息，我们不相信它的完整性啊。好，第三个主题是刘鹤和耶伦视频电通话。新华社报道，6月2号，中央政局委员，然后副总理，中美全面经济对话中方牵头人刘鹤啊，用了这个 title 啊，叫中美全面经济对话中方牵头人刘鹤啊，之前没有用，之前跟这个美国贸易代表通话的时候，视频对话的时候没有用这个 title， 但是这次用了这个 title， 和美国财政部长耶伦举行视频通话，双方认为中美关系十分重要，双方本着平等和相互尊重的态度，就宏观经济形势和多边领域合作进行广泛交流，对彼此关心的问题坦诚交换意见，愿意继续保持沟通。新闻，这条新闻很短，然后新华社还配发了两篇热情洋溢的分析稿件，中心思想是两条，第一条，不到一个星期，那么中方牵头人就是刘鹤和美国两个机构的这个掌门人，就是一个是耶伦，一个是这个，哎呀，我怎么，戴奇通话。新华社说，这意味着双方完成了对之前中美经贸关系的延续接洽，一度静默的中美经贸交流再次启动啊，这种中方的观点。第二，经贸仍然是中美关系的压舱石啊，这是中方的一个说法。然后美国财政部6月1号发表的新闻稿中说，财政部长耶伦与中国副总理刘鹤举行了首次视频会议，讨论了拜登政府计划支持美国经济持续强劲复苏，以及双方在符合美国利益的领域进行合作的重要性。声明还说，耶伦还坦诚地谈到了美国关切的议题，并期待未来继续与刘鹤副总理会谈。然后《华尔街日报》说，刘鹤面临的一个紧迫问题是如何缓解人民币过度升值的压力，然后中国央行采取了多项措施，寻求防止人民币过快升值啊，因为人民币走强可能损害中国的出口。然后就是中国政府的一位顾问说，认为这次通话应该提到了中国汇率管理的问题，然后双方就没有谈到细节。我们简单的评价一下啊，两点。第一点，毫无疑问啊，中美之间就经贸领域的这个交手应该开始了。现在应该开始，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这肯定是中国方面非常非常需要做的动作。另外一方面，对美国来说，美国也需要启动这个领域的一些工作，因为有些东西已经积攒很长时间，需要去处理啊。所以基本上你可以看到，中美在经贸领域的交手已经开始了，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在这个领域拜登政府是什么态度？我觉得两条。拜登政府首先在这个领域要保证一体，保证核心问题是什么？美国的经济复苏。在这一轮中美在经贸领域的交手过程当中，拜登政府的政策方向应该是把美国经济复苏放在第一位，然后其次才是我们之前讲中美之间的这种对抗，应该是一正一反吧，大概是这样。我估计我的看法是这样啊。好吧，那我们今天三个主题就讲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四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啊。好，明线山根童，谢谢 Helen， 谢谢 ABC123， 谢谢啊。观点
打压教培机构只会让补课转到线下或者上门，只会增加家庭负担，因为教育资源就是不足，有条件的会通过各种办法超前教育。观点 CCP 就像王老师说的那条毒蛇，一嘴下去就把一个行业搞得冰凉，其他行业瑟瑟发抖的同时又在庆幸自己还活着。在中国搞企业太难了。我觉得还有一个影响我没有讲，什么影响啊？教培行业搞不好呢，会引发中产阶级的移民潮。为什么？大家知道中产阶级对教育的重视，他会愿意离开。所以之前没有离开的人可能因为这件事情而离开。中共在这个事情上又蛮横又愚蠢。情况教育内卷是不争的事实，高考算是唯一还能够通过努力而实现相对公平竞争的渠道。又一个拍着屁股制定的决定，把桌面上培训打压后，桌面下的培训会应运而生。但他并不是说不让你培训，他就是打压这些教培机构。大家知道你讲的一个一个到家里去培训的，那能有几个人？那差别太大，那差别实在太大。你像学而思啊，像什么邦德啊，这些机构，那你铺开全国多少个机构啊，他在他的这个机构里面当老师的人有多少？你那个你说的那个一个一对一的那个效率不高，而且规模也不够大。我们现在讲的他对这些教培机构的打压意味着什么？你想，刚才那个高什么来着？他一口气一裁员就 30%， 裁员 30% 什么概念？那就是几千人啊，那一个这样的机构有上万个老师的，所以这个影响是非常大的。你想，而且他们的收入都不差的，这些教培机构里面的老师他们的收入都不差的，你这直接把他们让他们裁员什么情况？所以非常的愚蠢，这是个非常愚蠢的事情啊。观点，教育的意义在于教做人，而不只是一个人要学到多少知识，一定要通过考上好的大学做所谓的人上人。要解决现在的教育焦虑问题，就要提升社会底层的工资。看看现在墙内所谓的低端工作，扫大街洗盘子的工资，大家就明白了。教育其实是提供一个发展的平台，让人去成长才是教育的真谛。那么成长这里面涉及到价值观，第一就是涉及到价值观啊。那么中国的教育就是毁人不倦，毁是毁灭的毁，首先上来中共给他洗脑，这件事情你说不能忍啊，这是一个。第二个，知识，学习知识，你要在里面学到掌握知识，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学习掌握学习的方法，就这三个，建立学习的习惯，这三条。其实教育培养让人去成长讲的就这三点，一个是价值观，一个是掌握知识，掌握知识点，然后就是什么，学习掌握学习的方法和学习的习惯。但是你看中国现在的教育的情况是什么？价值观这头是在洗脑，中共要往所有的人的脑袋里装上他们生产的那堆屎，这是第一头。第二头，教育方法这头就不用讲，中国的教育就是拼什么？拼时间，拼资源，不讲教育科学，不讲教育科学。中国的教育观是错误的，教育要吃苦，讲教育要吃苦，这是不对的。教育是要吃苦，但是把教育，把人的成长寄托于吃苦上，这是不对的。
教育是要学习是要吃苦，发展是要吃苦啊，这肯定是需要的。但是以吃把所有的一切全部押宝押在吃苦上面，这肯定是对教育的污蔑。观点：开放三胎和这个教培管理都是中国各行政部门针对人口衰退问题争相出台的政策仪表中心。现在的情况就是这样。习近平一开会，然后底下的部门政府部门就开始出政策，马上出政策拍马屁。那你想想看，那习近平那个脑子好使吗？不好使，一个小学生拍出来的各种 idea， 那都是就是马上见效啊，马上见效。广东话叫什么？广东话叫食猪红屙黑屎啊，马上就见效了。观点：从不觉得学区房能给后代带来辉煌，个人前途还是要靠自己努力上进去拼去奋斗。国内教育核心是对党政忠诚就够了，学生成绩成为各个学校捞取经济政治资本，根本就不是以人为本。这个体制教育问题太复杂了，一层套一层，难以理解教培存在价值。情况：女儿今年中考，这么多年来不知道花了多少钱给女儿上辅导班，其他家长也是这样，不然我这个小地方根本没有足够好的教育资源。大家理解我刚才做的，我们讲的那个，在节目当中我们讲的一个很重要的问题，教培这个市场核心的问题，它并不是解决什么呢？它并不只是解决教育内卷的问题，它不仅仅解决的是这个竞争的问题，因为公共教育资源就是公校或者是学校，学校学习够吗？不够。为什么不够？因为家长对孩子的期待不仅限于此，他希望这个孩子能够实现阶级跃升。那阶级跃升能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要比别人强很多才行，不仅仅是赢在起跑线上，而且你一路要领跑才行，你才能够实现阶级跃升。那实现阶级跃升，那就不仅仅是你功课要做得好，你还有其他领域要做得好，你甚至可能就不在国内读，你甚至跑到其他地方去读去。他要实现阶级跃升，他投入的资源就会非常的庞大，而且我讲的资源不仅仅是钱的问题，其实对于孩子来说，钱是孩子的成长来说，资金是一方面，其实更重要的不仅仅是资金，是什么？是时间。他的时间是有限的，一天24小时一样，你怎么去分配他除了上课以外的时间？这是投入，这个投入才是根本性的投入。所以为什么中国的教培市场大爆发，就是因为中国的中产阶级他所谓的焦虑其实讲的是阶级跃升的焦虑，不仅仅是说我们要争一个好学位的问题。观点：如果学校能把学生教好，谁愿意让孩子去补课？真是无耻。提问：曾经听说中国大陆的公职教师的羞辱式教学法和某些特殊的受贿形式，此时中共又对校外补课补习业打压，会不会造成中学教育环境的更加恶化？还是其实不会有改变？恶化呀，怎么不恶化？非常恶化。现在学校里面搞红歌红色教育，那学校现在不仅仅是中学中小学，甚至幼儿园都红色教育，那绝对恶化。中国的羞辱式教学法，这不是个别现象，中国的家长还挺欣赏这种羞辱式的教学法。为什么羞辱？其实家长也用这种方式。中国的教育在技术层面非常的落后，中国的教育到现在没有解决一个基本性的问题，就是学生的服从性的问题。学生的服从性来自于什么？来自于兴趣。
但是中国的学生没有这样，因为你在强调吃苦啊，吃苦怎么会有兴趣？没有兴趣，没有人性对吃苦有兴趣。所以呢，你没有兴趣的时候，你就没有服从性。那家长或者是学校的老师用什么办法来让学生来服从？无论是你可以看到，这是非常典型的场景，就是摧毁他的自信心，用侮辱的方式摧毁学生的自信心，摧毁了他的自信心之后再让他服从。这就是中国式教育的本质，就是用摧毁自信心的方式来强化学生的服从性或者孩子的服从性，从而达到自己的教学目标。所以你这个网友提到羞辱式的教学法，其实本质就是用这种方式让学生服从。中国到现在还没有解决这个问题，就是羞辱性的这种问题背后的问题。情况，我是游戏美术行业工作者，这一块美术教育培训的欺诈非常多，类似潭州教育之类的培训机构全国开分校，但是老师水准有的别说入行标准了，感觉连美术基础都没有，但是他们却通过各种手段，甚至盗用其他画师的图来宣传，骗取很多学员，学完之后大部分人完全达不到市场需求，感觉韭菜一样一茬一茬的割，那就应该取缔呀。政府怎么早干嘛去了？这是已经是欺诈了，欺诈肯定要取缔啊，政府不作为对吗？提问，学生以后补课只能在校了，补课费也只能给学校了。不知道，学校不是不让补课吗？还能在学校补课吗？那不可能吧。而且学校素质，老师素质不好的话，这个补课费是不是打水漂了？很想骂人。观点，教育是洗脑的一部分。早年新东方老罗语录，其实在强调个人奋斗的同时，在学习外语的时候也逐渐打开了很多人的眼睛。观点，现在的大学参差不齐，很多企业压根儿不看除了985、211的大学毕业生，也从另外一个方面导致高中生挤破头去考重点大学，也是教育内卷的一个原因。这也是为什么教培机构如此火爆，归根到底还是内卷和政策制定者的无能。观点，习近平为了培养娃娃红卫兵，必须干掉市场化的教育机构和私立教育，同时统一化公立教育，全面的国有经济回归，今年成立各级党群服务中心，细化到各个小区，为日后取代现有政府系统做准备。这头猪在末路狂奔，老毛的文革 1.0 有群众基础，毕竟中国以前没玩过，习不换汤也不换药，直接搞文革 2.0，过不了几年会民不聊生，看意思中国注定要在一片人间地狱中结束红潮，中国人太悲哀。这么容易吗？有这么容易吗？我觉得没那么简单吧。大家还要考虑一下什么？还要考虑一下意愿啊，意愿会改变一些事情的。情绪，王老师说的很对，在中国教育理念中，个性是个贬义词，集体意识和服从被上升到道德高度，真的令人感到恶心。学生个性被阉割，还指望高科技领先，简直做梦。情况，我有至少三个中学同学，年龄27岁左右，平时在上海的公立中学当老师，通过周末给孩子补课，这些额外收入每月就有4万以上。情况，我家小孩成绩一般，现在三个月补课已经花了4万多，全补。观点，中共打击教育行业的目的，除了意识形态领域的统一控制外，
另外一个重要目的就是压低教育成本，提升生育意愿。我不相信，我不同意。压低教育成本，这就压低教育成本了，怎么可能压低？他获取教育资源的难度更增加了，教育成本会上升，不会减少，一定是上升的。因为你控制供应，你一控制供应，那市场供应少了，价格还会上升，所以它的成本是上升，不是下降。观点砍向教培业和三胎政策有关联，目的是减轻培养孩子的经济压力。错，你们搞错方向了。他做这个动作并不会削减市场需求，中产阶级希望孩子阶级要升，或者是至少保持现有的阶级状态的这种心理上的这种需要并没有改变，那他还会掏钱去培训补课啊？他掏钱补课，那你市场供应少了，那价格就要上来，或者是他交易成本会增加。观点，去年疫情初期的时候，王先生有一期节目谈到北上广深是下一个武汉，印象深刻。如今是广深了，令人唏嘘啊。观点，不提高教育资源的投入，只会民众在教育行业投入越来越多。这个说的是对的，这个是对的啊，并不能降低养育孩子的成本，只会更高。想要提高出生率，打击教育医疗并不能降低民众的支出，说白了就是不想政府自己掏钱，只是欺骗下一韭菜们。提高出生率只能提高教育医疗资源的投入，没有别的办法。我觉得下一个打击对象就是公立医疗机构以外的医疗行业。你们真的是很厉害，这么快就能够一下就看得那么远。观点，虽然砍培训机构的手法还是那么粗暴，但我赞成把培训机构关闭。他把整个教育初衷和理念改变了，学校孩子们不在学校好好学习，教师不在学校好好教书，都到补习机构去充电，花时间又花钱，孩子们也累，他们是内卷的帮凶。你搞错了，我们讲了半天，你没听到吗？教培机构解决的问题不是他去抢公立学校的饭碗， no， 不是这个意思。他是解决中产阶级家庭对孩子的期望的问题。这不是教培机构造成的。这是家长有需求，公立教育资源又非常的薄弱造成的。情况和高途有过合作，基本就是教育界的瑞幸，去过他们的办公场所，每个工位30到50个手机，他们的工作就是刷假评价，在学生群里做托。这个非常严重。为什么？不够发达，再发达一点就搞不出来了。观点，中国学校的作息时间是从早晨6点一直到晚上11点，这种高强度的学习目的是让孩子适应起早贪黑、克勤克俭、任劳任怨的环境。不对，那我们想一下，这个世界不是按照我们意志去转移的。中国的学校作息时间从早上6点到晚上11点，原因是什么？原因他做不完功课。为什么学校布置那么多功课？现在学校布置功课多，原因有两个。第一个，学校现在已经基本不在课堂上讲这个知识点。为什么？他懒得讲啊，他课都不用背啊，他直接告诉你这个点在那里，自己去做作业去。他通过作业去完成知识点。为什么现在要教培？教培的原因是现在中国学校里面的教育方式的改变，他已经不在课堂上讲知识点，不在课上讲知识点，那么学生怎么会呢？他就用大量的作业让你去练习，用练习来巩固你的这个知识点的掌握。那另外一头是什么？
另外一头就是教培啊，你没有教培的话，孩子连课都没有，基本上没有上。现在的情况是这样的情况，你把这个责任推到教培机构上，教培机构有混蛋的地方，那当然有，有的是。但问题是，你没有教培机构，这孩子连功课都掌握不了，因为现在学校的教育模式已经跟以前不一样，跟我们那个时代已经不同了。我们那时代老师会把课本从头到尾讲一遍，把这个课里面的五个知识点清清楚楚讲完，甚至在课堂上你直接先做几道题，把这个几个知识点掌握一下，然后回家再布置作业，再做。现在不是这样，现在直接就告诉你1234567890，你们回去自己搞去。现在是这种情况啊，就为什么会晚上做功课做的11点，因为每个老师他布置功课他没有底啊，我尽量多布置一点有什么坏处？没有坏处啊，让我的功课占他的时间多一点，没坏处啊，所以使劲布置作业呗，那你就做不完，然后学校把家长拉住，抓到群里来进行管理，让学校来参与这件事情。所以现在的教育就是说，你基本上不能够把责任放到教培机构上面去，教培机构是适应现在的教育模式而产生的，所以这个是讲到底，中共办政事一塌糊涂，千疮百孔，就是这样。观点：现在的中国高等教育教出来的不是坏人，是傻子。所谓坏人是上梁不正下梁歪，三观不正，傻子是没有自己的思维头脑。现在战狼中很多成分是高校学子，还有那些要杀掉穷人的极端思想的学生不在少数啊。习惯首先是思考，教孩子有逻辑的思考，其次是学习，也就是说首先要有求知欲，然后才有学习的动力，动力有了，孩子才会慢慢的寻找学习的途径。国内的教育其实就是灌输，教出来的不是傻子就是呆子。情况坐标湖南，我老婆是老师，现在是学校自己补课，每天下午放学加一节课，全身统一。情况我是做教培班的，跟一个学生的爷爷交流，他是从公立小学退休，他说现在小学跟以前不一样，以前不用家长教，现在要家长教。我们当地的一个重点高中的学生老师说，越是成绩好的都是在外面补课，学校学基础，考试很多是超纲的。现在就首先中国本身基础教育就一片混乱，就没有把教育的技术层面的问题解决，就是该怎么教的问题没搞定，就是怎么样教育有更好的效果这件事情没搞定，里面充满了什么，在课堂在学校充满了什么，充满了各种不负责任的想法。所以这就是中国现在的基础教育的特点。很多人很骄傲说我们在中国基础教育很厉害，一出去之后那比别人，我们考试比别人老师比别人孩子都强。但是啊，你想晚上11点做功课做练习，每一个知识点练习练习到晚上11点，你把所有的一切全部牺牲掉了，只做这件事情，你可不得强吗？不强能是什么情况？所以但是你这强没有意义啊。为什么？你很多知识点你不需要对它滚瓜烂熟到这个地步的。为什么？因为这就是教育的科学，有些东西你知道就行了。因为现在的知识储存方式和以前是不一样，以前你得存在脑子里，现在不用存在脑子，存在手机上就可以了，存在手机上搜一下就行。所以现在已经完全不一样。如果中国还在教育这个问题上搞不定的话，意味着什么？中国落后不是一星半点的问题啊。情况：国内补课的现象很夸张，功课很多做不完，不懂做，而且老师没在课堂上讲重点，重点要补课才知道。对于家境很一般的学生而言，真的很不公平。很多老师对这种现象觉得理所当然，很正常。现在老师在课堂上不讲课，不讲
不把问题解决掉，不把这个孩子们在课堂上没有学懂的告诉你，不告诉你这个，你就必须去补课。中国教育没解决这个问题啊。情况，我老婆的健康码今天变了两次，先是变黄，然后变绿，又变黄，又变绿，这系统一塌糊涂，就是这样。情况，坐标广州，6月2号开中午，越秀区杨基村地铁站 F 口封了，查出一个核酸检测卡是红色，那个人去搭地铁，发现自己是红码，都这么多天了，这个漏洞太大，真是千疮百孔。情况，坐标广州芳村大道东一带，大道东一带，正如王老师所讲，今早封闭了，不能去上街买菜，街道居委会也没有人来过，无奈。情况，到重庆一周，今天收到深圳疫情防控办通知，6月2号到3号疫苗接种处免费打疫苗的信息，人不在龙岗的话要求发数字0回信息。情况，欧洲的疫苗护照今天正式开始实行，目的在于方便欧盟公民出外旅行。有些之前没有想好是否接种疫苗的人也开始注册申请打疫苗，为即将到来的夏天假期做准备，客观上进一步加强了集体防疫的效果。情况，台湾的疫苗问题刚刚获得一剂强心针，日本宣布提供1000万剂 AZ 给台湾，6月下旬供货，目前国台办急得跳脚，他们拿来分裂台湾这500万剂 BNT 在日本的1000万剂 AZ 面前瞬间沦为笑话，日本捐赠台湾1000万剂可能是美国对中疫苗 战略的一环，若加上后续的莫丹纳，台湾这波被红媒炒作的疫苗焦虑算是解除了。果然和王老师之前提到的分析相同，再次给王老师献上我的膝盖。老实讲了，我还是那句话，炒作台湾疫苗的这件事情呢，你可以看到两个角色，一个角色就是国民党，一个角色就是国台办，其实主角就这两个角色在跳。台湾人自己稳住军心，稳如泰山，什么事都没有啊，把现有的疫情控制住，然后耐心等待就好了，什么事都没有啊。所以真正解决问题的是什么？真正解决问题的还是科技。台湾还是要搞自己的疫苗，为什么？因为长远下去，这件事情没那么快结束的，疫苗只是一切事情的开始，它还会发生，每定期还会发生，就不是说这一次搞定就一劳永逸的，不是这样。观点，各国国内外势力不断涌现，一旦这些势力形成一股力量，那席将不保。目前一些迹象表明，汇流的情况正在暗流涌动，一个偶发事件可能导致一场大爆发，不在沉默中灭亡，就在沉默中平躺。 OK， 观点，一个重要的影响是外派到中国对于西方外派管理人员的吸引力急剧下降，这会降低西方大中企业在中国的投资，这个很重要，这个影响是很大，这个我是知道的。那提问，昨天听王老师说新加坡在苏州工业园的投资失败的情况，我是成长于包邮区的90后，以前一直听说这个苏州工业园是改革开放的样板工程，多么成功，今天搜了一下，中文基本没有内容，只是说了没了新加坡苏州工业园更成功，英文维基百科说基本上是资本玩不过行政权力，跟我们讲一下，我简单的讲一下。苏州工业园当然是这个新加坡政府跑到苏州当时其实是帮助中国，然后做了一个样板，就是怎么开设一个工业园。其实全中国的工业园都是跟他学，特别是那种大规模的开发。当然小规模的开发
广东啊福建很早就有，但是像这种成片开发的工业园，那苏州工业园是第一个，他做得很成功，然后他不仅仅是工厂，他有生活各种配套，他做得很完善，规划得非常合理，所以苏州工业园很成功。成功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他就发现咦，这个江苏省在苏州工业园搞了一个比他大五倍的面积，叫江苏省工业园，高科技工业园。然后呢，就把他所有苏州工业园的条件把它翻倍，你比如说你电价五块钱一度，我这里就两块钱一度，然后就把他苏州工业园的这个客户拉到江苏省的工业园里面去。那你想一下，你在对面开一个比他大比他条件更好然后比他这个更优惠的，然后把他客户再拉走，那什么情况？这就是苏州工业园。后来这个新加坡政府就撤离了，就整个都是撤走，就是苏州工业园就是一个这样的情况，没别的，其实很简单，就是什么，就是背信弃义，就做了一件这样的事。这件事情其实不意外。观点：目前国内的教育正在一条一刀切的歧路上，教育必须承认个体差异，因材施教，有天生早慧少年得志，也有厚积薄发大器晚成。教育应该承担的功能是筛选功能，而不是分层功能，把具有不同天赋和潜力的人筛选到各个行业各个领域，从而实现个人才能的最大发挥。要实现这种筛选功能，需要普及通识教育，通过广泛的通识教育的学生才有可能真正认识到自己的才能与兴趣，才有可能确定自己未来的目标。 OK， 好，明谢魏唐，谢谢新丽，谢谢Elena Ma， 谢谢 Ray Yu， 谢谢刘玲，谢谢 SYU， 谢谢 AA， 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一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